两方人马为了争夺武林至宝金梅瓶，从而展开了一场大战。诸葛神猴的四弟子冷血独自对上了武林盟主林落石的两大心腹兔大师和狗道人，诸葛青青则是挡住了林小虎。眼见数十招过去依旧是不分胜负，冷血当即祭出了大招。冷血一招击败了兔狗组合，紧接着飞身去帮诸葛青青，轻松制服了林小骨。谁知这时冒出了一个书洞人，被兔狗组合挟持成了人质。随后赶来的追命见到未婚妻被挟持，立时出言要两人放开书洞人。兔狗组合见追命认识冷血两人，立马意识到三人关系匪浅，用书洞人威胁起追命。追命为了书洞人的安危，让冷血放开了林小骨。三天之内，如果你们不想看到这臭丫头的尸体的话，就拿金梅瓶来换，否则的话，好好的怎么会出这种事情呢？舒无戏得知女儿被挟持，要用金梅瓶去交换，顿时一个头两个大，他哪里有什么金梅瓶？诸葛青青闻言面露笑容，要舒无戏不用担心，他有办法在三天内救回书洞人。画面一转，武林盟主林落石找到了兔狗组合，指责三人不好好押送金梅瓶，竟然干起了强抢民女的勾当。兔狗组合不敢说出丢失金梅瓶之事，立刻出言狡辩了起来。属下们是经过这里就看到他绑在这里，一定是他碰到了土匪，这件事跟我们没有关系。对，兔大师所言句句属实啊。那你们还不放人，赶紧去做这个事儿。兔狗组合不敢违逆林落石，连忙解开绳索放走了书洞人。林落石见书洞人离去，警告兔狗组合不要再节外生枝，明日赶快出发前往京城，而他还有要紧事要办。等三人完成任务后自有重赏。兔狗组合看着林落石离去的背影，不禁擦了擦额角的冷汗。反而是林小骨发现了不对劲。你不觉得我爹他今天怪怪的吗？你们不觉得这个大将军太温柔了啊？糟了少爷，我们中计了。我明明中了诸葛青青的易容之术了。事实正如兔大师所言，这个零落石是由诸葛青青易容而成，不费吹灰之力便救出了书洞人。几人回到宝石山庄后，追命突然喝得伶仃大醉，说起了他和小透的故事。通过追命的叙述，冷血和诸葛青青这才得知，他之所以要迎娶书洞人，是因为书洞人长得和小透一模一样。诸葛青青认为此事大为不妥，找到了冷血商量办法，要帮助追命走出阴影。他喜欢的那个树洞人只是小透的影子，他难道不知道那是假的小透吗？他知道，只是他想活在回忆里面麻醉自己罢了。我们现在最好让三师兄重新振作起来。时间来到两天后，追命正式入赘宝石山庄，与书洞人拜堂成亲，结为夫妻。然而就在夫妻对拜时，新娘的红带头脱落，让场中的宾客不由得一惊。新娘子竟然不是书洞人，而是一个叫做花带真的少女。这时书洞人姗姗来迟，见到花带真也是一脸不解。书无戏连忙出言询问花带真到底是何来意。哦，我是来抢新郎的。我是来抢老公的。什么？你抢谁的老公啊？他老公啊，就是你呀。花带真自称是追命的妻子，与书洞人在大堂上针锋相对，成功破坏了两人的婚礼。随后花带真去见诸葛青青，说出他已经圆满完成了任务。原来花带真是诸葛青青的表妹，诸葛青青专门请他前去破坏婚礼，阻止追命继续堕落下去。追命得知此事非常生气，大叫着要掐死花带真，质问诸葛青青为何要这样做。你根本就在麻醉你自己，你一直在掩饰自己的感情。我不相信你只喜欢书洞人的脸，你是希望从那张脸看到小偷的影子。你被树洞人糟蹋，只想对小桃有一点点的补偿，是吗三师兄？你们别管我。追命不愿意面对现实，崩溃地跑了出去。然而很快变故发生，皇帝下旨召书洞人进宫。书洞人得知此事欣喜若狂，毫不犹豫地抛弃了追命。追命遭到了书洞人的背叛，整个人喝得烂醉如泥，决定离开这个伤心地。而假扮追命新娘的花带真竟然对追命一见钟情，他得知追命离开后，决定勇敢地前去追求追命。阿珍，如果想去追的话，现在还来得及。好，驾！